用心陪伴，爱不中断，用爱构筑孩子们的希望城堡。欢迎收听秧歌记事部。感谢好朋友们收听秧歌记事部。讲到青少年、少年这个阶段呢，很多家长都说我真的不太懂他们。其实你不是不懂，你只是忘了过去自己小时候的情形，然后那孩子呢都有他们的特色，如果没有的话，那还叫孩子吗？所以呢，有时候孩子对自己有些行为或言辞他们表现出来的时候，他们自己也不是很懂有时候是在外面学的有样学一样也就不知道为什么要学这些东西，这就是现在孩子的无厘头你怎么会说不完全了解他们呢？但是孩子他们过程当中呢，我们很多的家长你可能要去关心去了解，然后去协助他都很重要。尤其呢孩子的情绪说来就来，有时候家长可能觉得说没什么事嘛为什么那么大的脾气呢？为什么要这样的行为或这样的言辞呢？我想可能就需要专家来帮我们解说了。我们今天谈到的是情绪暴风雨少年我懂你。很荣幸呢，今天在节目中特别邀请到的是我们桃园市政府少年辅导委员会我们的辅导员邱显尧。显尧来到我们节目现场。显尧好。主持人好，各位听众大家好。是显尧也曾经来过我们节目中跟我们分享很多我们这些少年们青少年们的一些想法，跟我们该怎么去协助他们我首先要请教你，为什么青少年的情绪常常会这么的强烈没代志一句话呢跳干啦虾米回而在这样的一个情绪背后又发生了什么事情呢？刚刚有提到说我们今天的主题叫做情绪暴风雨嘛，是。那我自己是觉得情绪暴风雨这个形容词其实是非常的贴切现在的青少年，因为在我平常接触的青少年的过程当中会发现很多孩子在这个阶段其实情绪是非常敏感也很强烈的，有时候可能只是别人不经意的一句话或是一件看起来很微小的事情，但对他们来说感受其实是非常大。有的人可能会突然的哑起来很生气，是。有的人可能会突然觉得很委屈，突然就爆哭起来，甚至有时候情绪一上来就会做出一些比较冲动比较出格的行为。所以我们刚刚提到了就是突然情绪来，尤其刚刚显尧所讲的突然情绪一来的时候呢，出现了一些没办法想象的一些行为这个是我们最担心的事情。那我也想请教您，为什么青少年会比较容易出现这样的一个情况呢？其实这不单纯只是个性上面的问题啦，很大一部分也和青少年他们现在的这个发展阶段有非常大的关系。因为在青春期的时候大脑其实还在发展中，主导情绪的大脑前额叶皮质还没有发育成熟，所以青少年的情绪常常会出现起伏不定、大起大落的情况。是。很多青少年在面对事情的时候，很容易是先做了再思考，而不是先把事情先想清楚。有时候我会用一个非常简单的比喻就是青少年的情绪就像踩油门一样，踩得很快很有力，但理性的刹车却还没有安装好，所以就会变成先做了再仔细的去思考说我刚刚是不是不应该这样做的一个窘境。是，这个很重要，就是孩子至少呢要去思考一下，突然呢就这样爆发出来而且刚刚正如我们显尧所讲的，有时候他们想一下说我当初为什么要这么做这就是孩子们的时候是做法。所以很多的家长这时候您真的不要一开始一昧的指责他们。我们比如说好了，如果说他现在突然爆发了一些言辞或一些行为，然后马上我们就指责他，然后他之后他自己想想其实也不对，可是他又想到爸爸妈妈在当时的时候说的那些话他可能就是为了反对而反对了，他心情就不是很好了所以真的父母亲在言辞方面针对这孩子，可能我们待会听听专家怎么讲我们该怎么跟孩子应对所以在工作经验中，我想请教显尧，有没有一些观察到情绪有关的这些案例呢？在我服务的青少年的个案里，有一种类型我常常会遇到，就是有些孩子在做一些决定的时候他们比较少去想后果，很多时候他们想的比较简单，就是现在怎么样比较快，现在怎么样比较爽。那例如有些孩子可能会因为朋友的一句挑衅可能当下情绪一上来就直接动手了，最后会变成伤害案件，触法行为进到我们这边服务。也有一些孩子看到朋友很快的赚到钱，就会觉得那我是不是也可以试试看，最后就卷入了诈欺案件。很多时候他们事后都会说一句，其实他们真的当下其实没有想那么多，
这也是情绪走在前面的可能会有的一个结果。所以听起来好像这些青少年的行为都是因为实质上都是情绪先跑出来的结果吗？是没错。而且青少年在这个阶段其实同时也面对很多生活上的压力，像是课业的期待同侪之间的竞争和比较，以及对未来的一个迷茫感，甚至是对自我认同的一个探索。很多青少年其实心里常常会想说，别人怎么看待我，我有没有被同侪所认同。而当这些压力慢慢的累积起来的时候，如果没有一个好的方式去抒发，情绪就很容易变得比较敏感，到最后像火山爆发一样直接炸裂开来。是啊，其实青少年真的是对他们自己的行为跟言辞并不是非常像我们大人，其实我们大人也常会讲错话所以你不能说孩子的讲话或者什么太冲或什么的后就要教训他，他背后是不是有些原因。所以刚才显瑶来讲的这些案例让你觉得有点心疼因为很多事情好像都是一个很短的瞬间的一个做决定，这方面能不能跟我们分享呢？我之前有遇过一个青少年啦，那他其实平常看起来就是很安静很乖的那一种学生，也不是那种很爱惹事的孩子，但在后来辅导的过程当中他有提到一件事情让我印象非常深刻。他说自己在那段时间的压力非常大，那家里对成绩的要求很高，在学校里常常被同侪之间做比较，然后他常常觉得自己不管怎么努力都不够好，没办法得到家人的肯定。那久而久之其实他一直处在一种很闷很累的一个状态里面。后来有一次朋友跟他说，这个东西会让人比较放松，这个东西就是毒品那使用这个东西压力会比较小，所以他可能一开始不知道这是不好的东西。他当时想法很简单，就是他那个当下只想要好好的放松，所以他就贸然的去尝试了毒品。可是他当下其实没有想到说后面可能面对到很多的法律的责任，甚至于对身体以及生活造成非常大的影响。这是实务上面蛮常看见的一个案例。是，其实刚刚显瑶所讲的这方面，就让我们觉得说，孩子可能想的没那么长远可能只是看眼前，或者是突然冲动型的就讲了一些话，做了一些事，然后就让他自己有时候想一想也会后悔的一些作风但是我们要想的就是，现在孩子的压力真的跟我们过去来讲是差很多，现在孩子的压力真的是很重很多家长不要老是说我以前就不会这样那以前是以前的时代，现在的时代又完全截然不同。所以家长真的有时候换一个角度替孩子想一下，有时候他说的这些话，他做的这些事到底是为什么？有时候你换一个角度来想，也许就可以理解孩子为什么会这样子发生所以从显瑶跟我们讲很多时候我们看到孩子的一些行为，但他背后可能有很多的情绪或者是压力造成的一些影响吗？没错，就有时候我们看到的是打架顶嘴，甚至是一些触法行为。那如果我们再往后再追溯，其实常会看到说少年的孤单、压力以及挫折感，或者是他们不知道怎么去表达他们情绪，不知道怎么去抒发他们的压力。那很多青少年其实他们并不是不在意别人的感受，也不是故意要使坏，只是当情绪太多的时候，他们不知道还有什么方式可以处理，所以有时候会选择不好的方式来面对。我相信显瑶这句话因为我认为没有一个人愿意当坏孩子所以有些孩子他们的成长过程当中所遇到的一个状况我会有时候听一听案例，就会觉得说，这摆明就是父母亲把他往外推的行为嘛所以你怎么去怪孩子呢？所以我常讲，父母亲我们真的要了解，没有问题少年，只有少年问题所以少年问题都是我们成人所造成的，我们都如何去改变，造成孩子能够有一个健康成长的环境呢？那我想请教显瑶，就是如果说青少年正经历这种所谓情绪暴风雨的状况下，我们应该跟他说什么呢？我想如果在这个阶段的话，我会想跟青少年说，如果你现在觉得情绪很满很乱，那其实也不用觉得自己很奇怪，因为很多人在成长的过程当中都一定会经历这一段情绪暴风雨。那重要的是，记得你不需要一个人撑着，当愿意说出来，愿意让别人去理解现在的状态，其实就是一个改变的开始。有一件事情很重要，就是当情绪很大的时候，试着让自己可以稍微的停一下，有时候只要多给自己几分钟的时间冷静，那事情的结果真的会差非常多。可以选择去运动听音乐或是找一个信任的人聊一聊。
很多时候只要有人愿意听你说，其实压力就会小很多。是，这个是非常关键哦，有一个抒发的一个窗口哦。可是话说回来了，就是有些孩子好，我愿意说出来，我也希望别人能够理解。结果呢，父母亲你愿意吗？这个是很大的一个关键哦。有时候孩子为什么不愿意跟父母亲沟通？这个沟通哦，里面有一个所谓的信任哦。平时你不跟我沟通，你突然叫我跟你讲，怎么可能？就我们成人也不可能这么做。我今天会讲的心里的话，一定这个让我相当的信任嘛。那父母亲你要学着去聆听的重点就是，孩子当他跟他讲心里的话，对或错这是一回事哦，你有办法让他完全的抒发完吗？而不是他才讲一两句，后面你就是开始你不对啦，一大堆的噼里啪啦的话都讲出来，开始训他。那每个人都一样嘛，我今天遇到这种情形的话，我当然我讲我只是自讨没趣，我干嘛要讲？我不讲还少被挨骂呢。所以我有时候我想父母亲你的行为真的有时候要想一下为何而做，为谁而做。所以显瑶，我想请教你，然后如果父母亲遇到孩子有这样的状况之下，该怎么应对他？就是说我孩子如果讲一些话很冲动啊或什么的时候，我该怎么在当下不要自己不要做一些什么事情？我们现在讲要做什么事情，我们有没有比较忌讳不要做的事情呢？我觉得当下第一时间一定是不要先批评孩子，不要批评，对，先停下来，先听一听他们在说什么。有时候我们可能会带入太多我们成人的眼光，情绪，对情绪我们可能也会带入太多。那有时候当我们成人在听少年讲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带入情绪的话，有时候其实沟通就会不顺畅。所以这时候也先静下来，先听一听孩子要的是什么，那我们也试着去理解他想要什么。是，我相信呢，显瑶今天所讲的是很重要的一个核心问题哦。所以很多的父母亲呢，当孩子他在表达抒发自己的情绪的时候，也许他可能是做错了，所以才会面对这样的一个问题。你不要一开始就是像刚显瑶所讲的，就是责骂那我这样一讲就被骂，就我刚刚讲的，就感觉挫折感就更重了所以听听之后，然后最重要的一个关键点就是我们如何扮演成为一个孩子的靠山。今天任何事情发生，要告诉孩子，爸爸妈妈一定是挺你的，让他有这种安全感。我想这个安全感非常重要所以父母亲如果说您真的在这个区块方面你还不晓得该怎么做会比较好。其实像我们少年辅导委员会啦，或者是我们很多的心理咨商单位都可以协助你你不要贸然的一些言辞或动作，反而产生对孩子以后的成长造成了一些心理上的障碍，这真的得不偿失。而且现在心理上的问题也是我们孩子在成长中很大的一个关键希望我们家长呢能够以一个很客观的方式，然后一个学习的心态。因为父母亲你去问别人没有错，有些父母亲拉不下脸，就是说我教孩子还要问别人，当然要，因为我们不管学历多高，今天学校都没有教我们怎么教育孩子，除非你是教育系或者是像我们显瑶这种专业的形态出身的那没有的话，我们就是虚心去学习那我们怎么跟孩子在成长过程中跟他互动。我相信呢，孩子至少说可以得到一个让他比较快乐的一个阶段那我在这边提供给大家参考了。那时间关系，我们在此谢谢我们桃园市政府少年辅导委员会我们的辅导员邱显瑶接受卢峰的访问。显瑶，谢谢你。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听众。